凤山区顶庄一街衔接宝阳路桥梁新建工程通车，高雄市长陈其迈在通车典礼上表示，当地的南城里与过皮里是凤山新兴的生活区，近年人口大幅成长，这座连接两个里的桥梁可便利居民往来，并改善交通安全。我们今天这个连接南城里跟过皮里的这个桥梁啊，总经费是1.1亿，好，那这个要感谢徐志杰委员，好，还有中央的行政院的支持，也补助了大概有9000万左右，好，那让这个桥梁能够连接南城跟过陂两里的交通，好，那因为这个其实在这附近商业区，在五甲地区商业区跟住宅区交错，好，所以其实要工作上下班的人口都要从这个88的桥下经过，那88的交通流量非常的高也非常的相对的来讲会比较车流量都会比较危险，所以这座桥梁就会解决我们南城跟过陂两里往来之间连接的相关的这个交通的这些问题，让居民能够上下班更方便也更安全。过皮里与南城里紧邻五甲商圈，为串联住宅及商业区的交通要道，同期民众常行驶88快速道路下方，车流量多影响行车安全，为此新建跨越凤山溪的人行车行桥，可完善凤山溪两岸的交通路网。我想我们也很快的在最短的时间，从2010年的12月到今年的1月就完工，那真的要非常感谢行政院那的支持，还有我们议会同仁那大家对于改善交通也一直在督促市府这个桥梁的一个必要性所以我们今天特别来这个桥梁已经完成，特别来参加这个动工典礼就希望说能够彻底的来解决南城过陂里那的往来这个交通的一个问题。此外，工程除了刚过桥之外，也配置照明路灯及桥侧投射灯景观工程，以圆拱搭配钢缆吊索造型，呼应建置完成的凤山溪水环境生态营造成果，建置友善人本环境。记者李正道高雄报道。